大家好，我是吴秋风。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好不好？我们来开始了。今天是10月第二个星期二嘛，所以今天是乌帕村的日子。我看一下，乌帕村还要连载多久？那个，最近我发现乌帕村比较少人在上面喽，所以也不会有什么事情。剩下60天，哇，还有两个月，还有两个月，哇，那个买太久了，有没有？买太久了，安安哦，各位，乌帕村还要再连载两个月，那大家我看一下，自从上一次我上来之后到现在，你看这里变得比较大了。这个水池变得比较大了，哦，我看一下还有什么改变哦。然后我把这个桥梁也弄出来了，这里有没有可以直接通往这边乌帕村？我等一下再看看还有什么改变。这里有一个小桥梁，可以连接到上面。哎，这里竟然有地狱猪人哎！看一下有什么改变。我是常常发现，可能开学也有差吧。那个没有这么多人在上面，想说10个人好像也从来不会满。这个在扩建吗？扩建，好，看一下，好久没上来了，嗨嗨，好久没上来看看了，这里。哇哦，感觉好像都差不多哎。有哪边有在改建吗？哪边有在改建吗？我实在看不太出来哎。对啊，我主要也是因为lag啦，有lag也影响还蛮差蛮多的。可以，而且你可以不需要在伺服器跟我聊天。你可以去聊天室聊天。安安啊，安安，大家上线吼。哦，这边啦，这边应该是发展比较多的。这里，我等一下再想想我要看盖些什么。这里啊，这里有一个新线路。欸，新线路也都铺上铁轨嘞。欸，你们很狂欸。这里的铁轨真的都是装饰而已啊，因为坐铁路比较慢，可能是官方的问题吧。因为即便我网路变顺了，它那个线上的人没有这么多，它还是慢慢的。这里是不是完工了？都完工了。那个空有外表的建物有没有？空有外表。这个好像完工了。哎咻哎咻，真的盖得蛮高的。这个封顶完工了，这个天文台本来就是有漏洞，这也可以接受，不是漏洞啦，本来就是这样，这也可以接受。看一下哦，还有哪边？这边预定地，这上一次好像也有来看嘛，对不对？那个不得不佩服你们，在生存模式下盖成这样啊。就是对这里很有哎、欸，这里，这里是新发展的，是不是？好像上一次我也有看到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如果有那种自动清除系统，就是那个线上那个什么，在线上那个太久没来线上，就自动把你的建筑物清掉。如果这样的话，好像还不赖哎、欸，对不对？就是哎。欸，如果这个玩家盖的建筑物在离线多久没登录，那伺服器就会自动把建筑物都清掉，把你探索过的记录通通删掉。好像不失为一个好方法。这里有人在处理耶、欸、把它移为平地，是不是感觉有耶、欸哦呦，
哎呦，我也在想说，之后的那个，之后乌帕村之后啊，要做什么？因为每天玩伺服器盖建筑物，我已经那个什么，昨天已经在盖建筑物了，今天又在盖建筑物，感觉每天都在盖。中介龙之后也盖，哦，对啊，结果都在盖。我调一下这个聊天室，哎咻，留着当纪念是不错啦。我是觉得我自己每天都在盖建筑物，想说，我看一下这个，哦，这里没有了，好，到这里。想那个啦，想说，哎，要找一个什么不要盖建筑物的事情，不要每天都在盖建筑物，很累哎，很累。对啊，看我昨天也盖，今天也盖，就是星期一的时候会有那个城堡建筑师嘛，对不对？星期一有城堡建筑师，星期二的时候有那个有什么有这个乌帕村，然后大部分时间是做其他的。星期三没有，星期三有其他事情。你说什么玩地图啊？玩什么地图？玩解谜地图吗？玩地图还是要玩伺服器？你们说的玩伺服器、打打杀杀、骂秋风、打架探索，大家是比较喜欢打打杀杀，没有，我本来就知道你们喜欢打打杀杀了，太和平的，哎，这个神社盖到这里还没有盖完，也真是辛苦你了。我知道你这个想要这样盖，哎，等下这个不是我在说，这个目前有点累格，你们。你们很多人，我要么我不上线，这个时间故意上线，导致累格是不是？啊，这个时间故意上线，导致秋风累格啊，很好啊，你们 故意上线，导致秋风累格，打架打架就被你们骂啊。秋风打架就是讨骂哎，就觉得哦，打架哦，哦打架就被你们骂，秋风，秋风你很烂，是不是？秋风你好烂，其实我不时都会上线呢，啊，我看到线上没人，我也就下线了，对啊，大概都这样。我这个盖的好搞刚哦，看着都累，真的看着都累。好了好了，还不错啦，就是先这样。我们今天也要建设什么吗？建设乌帕竞技场，然后让乌帕来自己打自己，秋风当裁判有没有？乌帕竞技场，怎么样？好像不错哎。我要开一个乌帕竞技场。哎呦哎呦，看一下哪边可以开，开在哪里？开在这个站附近好了。这里好像常常有新站，哎，那个没有办法这么快读取出来，就是比较累格的时候了。这附近我记得有一个站，中线有没有？真也不晓得中线是在干嘛。1号月台、2号海线月台，海线月台，海线还在哦。那这里嘞，中线。
那下面是什么？下面这里是什么？好难懂哦，好难懂的挖法哦，这种挖法不会挖到别人家吗？这太有趣了。哎咻哎咻，不是暑假人当然很少，如果是这样，干脆就不要开好了，对不对？暑假也都是屁孩，啊，都来乱，感觉好像也不是大家，也不是真的想玩，只是想来乱，对不对？想要陪有人陪你乱，想要乱别人很爽，这样感觉这个不是秋风想要的。本来秋风想说开个伺服器，让大家玩得开心。大家开开心心的在伺服器里面玩，这种感觉还不错。可是你们也知道的嘛，一再伤秋风的心，秋风难过，觉得可怜，就想说啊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收起来了收起来了。反正现在大家也没时间玩，对不对？我就把伺服器那个释出，就是那个档地图档释出啦，然后那个就结束。结束这回合之后，可能玩什么什么大家喜欢的什么小游戏啊，或是去那个什么玩玩那个叫什么，就是玩玩什么 Happy Soul 就好啦，对不对？打一打 Happy Soul 啊，跟大家同乐同乐，不是很开心吗？是不是？打打 Happy Soul 啊，大家最喜欢玩这个了，不是吗？就轻松，轻轻松松，就结束了。我是觉得这样好像比较好。有什么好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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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？有什么好 no no 啊？我跟你们讲哦，就是这一阵子虽然我没有直播，可是我至少上线十次以上。那个长短长时间长短不一啦，可是十次哦。一个人都没有看到，一个人都没有。然后有时候我想要用这个网域，毕竟这个网域是我用我的账号买的嘛，我想要用这个网域玩一些地图，找一些人来玩地图的时候，发现，哎，对不起，不行哎，因为我的网域已经被自己的这个乌帕村用掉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就觉得我不要啊，我不想再那个乌帕太让我伤心了。那个什么，那个叫什么黑很黑的乌帕，黑心乌帕让我伤心，有没有？让我难过。秋风觉得伤心，觉得难过，觉得可怜，觉得委屈。黑心乌帕令人难过。都是乌帕，都自己称自己是乌帕，都想来跟秋风玩，结果都来乱。秋风觉得委屈，觉得难过，对不对？想说何必呢？是不是？就是开一个伺服器，搞得乌帕还要分好几派，就是什么捣乱派，什么，反正就分了好几派，然后在那边勾心斗角，在那边吵架。啊，这就不是我开伺服器的意义啦，是不是？不要问黑心乌帕是谁，黑心乌帕很多，令人难过。哎，那个伺服地图档读不出来了。哇哦，黑心乌帕很多，秋秋哭哭。对啊，哎，那个了，不能玩这个了。我本来今天想玩一下乌帕村，我也能体会你们为什么不玩这个的原因啦，因为毕竟那个还蛮严重的。其实就今天应该什么乌帕村最后一集，对不对？乌帕村最后一集，那个啊，太那个了。有了，出来了，出来了。还好还好，还在线上。对啊，你们很喜欢玩伺服器，就来玩伺服器啊，来打打杀杀，对不对？
不要玩不伺服器不打打杀杀的也可以，你们玩打打杀杀，我不是不喜欢跟你们玩，可是你们针对性真的很强，你们就会就是看到秋风就专门来杀秋风啊，你也什么也不人也不管，那叫什么破坏游戏体验？秋风被破坏游戏体验之后，秋风就不会想玩，你懂吗？就正常来讲不会，我私底下玩不会有这种体验。可是开台来玩的时候，对不起，就变成这样了。所以你说我私下会不会玩？我会啊，偶尔我也会去玩一下啊。可是开台的时候绝对不会，我绝对不会想玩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会破坏秋风的游戏体验。大概是这样啊。今天还是会把乌帕村，好不好？乌帕村盖一个简易战斗场。简易的哦，然后让乌帕们在里面战斗，这也没有什么人要战斗啊，也没几多少人，干脆不要好了，好不好？也没几个人在上面要战斗，战斗什么？干脆那个好了，开伺服器跟大家玩一玩好了，然后乌帕村那个先近期就先把地图释出。让大家可以继续的盖，搞不好你单人盖，你单人看，你可以开创造，搞不好你盖得更快，对不对？你也可以去参观别人盖的，然后也可以改进，怎么样？不错吧？你看秋风心灰意冷，心灰灰意冷冷，其实还是有人默默的有上线呐、啊，我可以还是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啊。看哪里最清楚？看签到表最清楚了，对不对？我知道那个有很多很有心的乌帕都有默默上线，他们玩得很开心，这样其实也够了。可是毕竟伺服器会 lag 嘛，官方就是一直不改善。你看有10月有9月的嘛，九月的不用说了，10月9号，啊不就今天签到吗？还是9月10号？这个啊，今天签到啊，对啊，还是有人今天有来啊，有没有？他可能就是每天上线，把自己的告示牌打掉，签到有没有？这个啊，都有签到啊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是啊，还是有人有每天都有上线呐、啊，只不过遇到活人的几率太低了。通常这时候那个手游啊，官方啊，就会伺服器整合，有没有？久而久之，你的伺服器就消失了，这叫做伺服器整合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整合伺服器，怎么样？不错吧？就是要整合伺服器了，是该整合的时候了。我是觉得大家其实还蛮有心的，是真的，真的，大家觉得大家很有心。我今天盖一下那个秋风封山之作，然后就释出把这个档案释出给大家。哎咻哎咻，放假都有玩，上学没时间。封山封山了，好不好？我想想看要盖些什么。我回到我这里，哎，这里真的有人在帮我挖，哎，我自己有挖之外，也有人在帮忙挖。挖成这现在这个样子，还不错。你们说要跟秋风玩，可是我上线的时候都只看到我自己啊，你们怎么跟我玩？没有人玩啊。我上线的时候只看到我自己欸。玩什么？太好笑了吧！今天盖一个，哦，这里好多沉思哦，这是沉思生怪场吗？哎，好夸张哦，有点凶猛，哎，有点凶猛哎，这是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有点凶。盖一个封山之作，
要盖什么？忽然想不到盖什么了，对不对？哥来果农场本来想做竞技场的哦，这里吗？这一块吗？哎，我觉得这一块的地形蛮好的，这一块还没有开发嘛，好像也没有人要开发，我强制开发好了，强制开发。开发一个那个大家都可以玩的，大家都可以玩的设施。哎咻哎咻，来来来，混凝土，秋风设计，好不好？那个叫做标靶射箭场，不错吧？站在这里，然后射箭这样。射箭场好像可以耶，感觉不错。我把这里再打掉一点。乌帕射箭场，哎咻哎咻，不错吧？秋风设计，哎咻哎咻，然后围一圈。然后放一个红点，乌帕射箭场，那个分数比较单一啊，没有这么多元哦。那个叫什么分数只有，进靶就有分。乌帕射箭场在这里，我要在这边放一个木质按钮，木质按钮在哪里找啊？这个吧，压，这个是压板，这里。这里，好，放一个按钮在这，然后在这边放一个红石灯好了。哎，应该要更准一点，对不对？应该要更准一点，不用了啦，这样就可以了啦。我在这边放一个红石灯，红石灯，当射中的时候。红石灯会亮，这样。哎，不要不要不要，直接放在里面就好了。这样子不就好了？射中的时候会亮，这个应该蛮好玩的，轻松简单，有没有？看一下射中会不会亮？这有了，射中会亮，有没有？哎，好玩吧？越盖越卡。这个不错吧？那个射中红色的5分，射中红石灯8分，射中按钮10分，射中白色的1分，1分，这样子好不好玩？这样可以吗？哦，这个太大了，不要了，就这样了，小小的，这样才可以多盖几个。哎，不错吧？乌帕射箭场，马上落成启用，有没有？盖得又简单又方便。哎咻哎咻，我是觉得这个地形还不错，就是你看从那边射过来，感觉还不错，然后可以放好几个。放好几个在这边，乌帕射箭场。那个，这个其实我在那个什么，那个叫什么？那个是无尽日常，对，无尽日常也有玩过类似的东西，我觉得还蛮好玩的，大家可以比赛，还蛮有趣的。其实你实际射过之后，你会发现其实没有这么容易。特别是我们那个那时候我们在射的时候，是一箭射完一箭就换一个人射，轮流射，轮流射就要重新再瞄嘛，就不能射完之后就不改地方。对啊，这一棵树打掉好了。
树打掉了，这棵树打掉。哦哟哦哟，好大一棵哦，不好意思啊，都打掉了。为了射箭场。哎咻哎咻哎咻，好了。为了我们的射箭场，等一下我在那个，刚才我是，哎，刚才我把分数都讲完了吗？那每人一箭，哎，十箭。射完为止，有没有？射十箭，看可以拿几分。然后这边还要一个，哎，你们站得太前面了，不好意思，不要超线，你们站得太前面了，请不要超线。这里，我们要算几格，对不对？这是第一格嘛，一格、两格、三格、四格、五六七八九十，这是十格砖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二十格砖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三十格砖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哦，哎，全部都要推到这里来，四十格线，好不好？全部都要推到这里来。四十码射极限，哎，这样，全部都退到后面去，然后把这个石头打掉。哦，把这石头打掉。四十码射极限，然后这是三十码射极限，等你有层次别好了。颜色不一样，三十码射极限，三十公尺射极限，哎咻哎咻，还有高低落差，哎，感觉真好，感觉真好，三十码射极限，然后这个是二十码的嘛，二十射极限，好，就这样。全部都标上去，那个程度太差的就那个近一点射，有没有？程度太差，我们可以比那个啊，那个三十十码冠军，那个三十比一次。哎、欸，你是不是射拖把了？你是瞄哪一个靶、啊？你是瞄哪一个靶、啊？我也来射一次。射十箭看看，先射第一箭，这还会累格哎、欸，超累格的哎、欸，还看到血到现在还在掉下来，哎、欸，有中了，好了，瞄到了，差一点点差很多哎、欸，有没有？差一点点就从八分变成。八分变成那个了，变成那个五分，从八分变一分才对。哎，再下来一点，真的差一点点，差很多哎。我是没站正是不是？哎咻，喂，哎咻。没有，这差一点点就差很多。可是我觉得我的准心算是蛮准的啦，因为没有那个换人轮流换人再瞄。这个有放按钮啊？怎么可能没放按钮？有啊，只是都没射到按钮而已。都有放按钮啊，只是没射到按钮而已。其实没有你们想象中的这么容易啦。你看，你看看，已经是全民运动了，有没有？全民运动，盖完一个。就变全民运动，大家都来体验了，有没有？全民运动，
一起体验。太好笑了，太好笑了。那我帮你们立一下围栏好不好？那个围栏，全民运动，全民运动了。哦，现在已经是全民运动了，全民来射击哦。那个，好好笑哦，你们好有趣哦。来啦，再来。全民参与好不好？秋风主办，对啊，那个相关那个内容可以参考那个我们在拍无尽日常的影片，我觉得还蛮有趣的。无尽日常常常会玩一些什么意想不到的一些生存偶发思考，就玩一些很无厘头的游戏，我觉得还蛮好笑的，就会有不一样的感觉啊。哎呦，只不过最近大家忙，就没有这么多时间拍这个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我快要围完了。瞬间结束，瞬间盖完。欸，我们为了不要让弓箭射到后面去，应该要有一个防护网，对不对？那个怕你们弓箭伤人啊，伤到后面正在走动的无辜民众，所以要盖这个防护网。等一下。防护网好像这样子，这样太好笑了。防护网就是要像一张网，怕你们伤及无辜民众，好不好？有这么不准的吗？啊，太好笑了！怕你们伤及无辜民众，所以帮你们全部都立。欸，可是这个这样立起来不好看，我觉得不好看。先不立了好不好？因为那个栏杆的关系，立起来会有点不好看，然后再过去又太靠近别人建筑物了，也不是很好看。之后再想办法，目前只能要求你们准一点了。无辜民众，我应该要在地上也画线，对不对？这样子一格一格的，好像会好一点，画白色的好了。白色的线，要白色吗？灰色好了，灰色浅泥浅这个灰色，应该是盖中线这里，那盖一条绿色太接近了，紫色紫破砖淡蓝蓝色好了，这样。帮你们对齐好不好？怕你们不会对齐，站歪歪，人站歪歪。哎，你看多有心呐！怕你们人站歪歪的。好了，这样就不可能站歪吧？那个对不起啊，我觉得真的要防护网了。我觉得真的要防护网。那个秋风觉得有需要了，个人觉得有需要，好像真的有必要。欸，是不是？好了，快好了，快好了，这样40格是其实是有一点远了，加上伺服器内格，其实那个射击的手感不是很好，我是这么觉得啦。其实有时候你觉得应该要射到红石灯了，可是红石灯没有亮，也是会有这种事情的。
怕你们射歪有没有？你们射箭场太有趣了。你看大家都来挑战有没有？考验自己的射箭技术。哎咻哎咻！一格站下去之后，就不要再站其他格啦，就不要一格有好多人在射，同一个靶有太多人在射，我觉得也不是很好的事情。这个。更近的有需要吗？哎呦，有人已经帮我挖掉了，真不习惯。更近的靶有需要再立吗？什么十公尺靶？十公尺靶应该不用了吧？二十公尺我觉得已经蛮近的了，这么近了，二十公尺在这哎。可是二十公尺的那个效果跟那个不一样。二十公尺还蛮好射的，对啊，二十公尺还蛮好射的，射到第几箭？第三箭就中靶心了，蛮好瞄的。对啊，二十公尺的靶心还蛮好中的，我个人是这么觉得啦。好，回收，怎么样？不错吧？那个，我要在这边盖一个防护网啊。以免你们射出去有没有防护网？我这边往后，我在想要不要往后推一格哎、欸？哎、欸，当初立的时候立的太靠近了，对不对？哇哦，简单有趣，简单有趣。大家乐此不疲。不然在这边一样是在这里立一个防护网好了。因为下面应该是不会拖靶啦。我们在上面立网好了。立在上面这里。就是立柱子。立柱子。然后在柱子上面放栏杆，这样应该就不会拖把了吧？就可以帮你网住一点。这样有没有真的很像立防护网？超级像哎、欸！这种感觉应该不错，对不对？立防护网，架起来，架设防护网。那这格我先打掉好了。这个整个网都立起来，哎咻哎咻，防护网防护网，哎咻哎咻，有了有了，这里。立到这么高，哦、欸，真的有拦住哎、欸，这个还是有拖把的，为了你们，为了各个人民的安全有没有？我觉得防护网是要立的，大家安安呢？来来来，不错吧？简单好玩，简单有趣。哎咻！看一下这一张网，哎、欸，还不错。那个我觉得自己射没有意思，就是自己射瞄好了之后，
你只要一直发箭就好了，就只是比谁比较早瞄到而已。应该要射完一箭就要换人，射完一箭就轮流这样，跟朋友轮流，这样比较有趣。其实我觉得脱靶的几率没有那么高了。会不会有人直接射穿出去啊？从这边射出去，会不会有人这么严重啊？不会有这种人吧？欸，这边的很难说欸。会不会有人从这边射过去啊？你那个自己不幸死掉的人，就是你们没有遵守射箭场规矩吗？存心想要射死人啊？当然会射死，这跟我关我屁事哦，跟我射箭场没有关系。你不遵守游戏规则，然后死了又要怪说啊，游戏场杀人哦，哪有这回事？对不对？不要搞不清楚状况，不要搞不清楚状况。好了，这样。我已经在加强安检了。哎，不是这里。加强防护。盖完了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快盖完了！这边竟然有一箭射过去哦，这样应该不会比较不会 miss 掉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那个感觉还要再高一层呢、欸，以这种 miss 程度，初次来射的人，其实我觉得第一箭很容易就偏高了。再补一层就好了，这样我觉得蛮安全的，嗯，对不对？好了，这样防护网，立好防护网了，这样应该没问题吧？嗯，秋风来射，我先来射，射完一箭去看一次，这里。我根本就不知道我射了什么鬼，这也太累格了吧！这也太累格了吧！根本就不知道自己射了什么鬼。五分，有没有？五分不知道自己射了什么鬼，这太八七了！都不知道自己射了什么，再来一下。五分，两个五分。这个拖把了，这个没拉满。你看，还可以追自己的弓箭呢，这是什么鬼啦？啊，这太扯了，超累哥。秋风应该要再设计一下。设计遮阳棚好不好？让你们有更好的环境射箭。遮阳棚，神经病。
设计遮阳棚的你们，黄色遮阳棚，因为是黄线，黄色遮阳棚，这样进得来吗？可以，好。太好笑了。哎，好，就这样，黄色遮阳棚。哦呦哦呦，对啊，刚刚那个，刚刚我射出的那一箭真的累个到，我不知道说什么。刚刚又射出去的箭又飞的时候，差点追到我的箭，自己射出去的箭，那有点扯。可以追箭的男人有没有？跑得这么快，然后可以追到箭。很舒服了，很舒服了，好不好？你不觉得在这边射箭，不管刮风下雨，没有理由说，哎，我射不到，没有理由说是那个场地不好，一定是你的问题。射不到，绝对是自己的问题。遮阳棚都帮你盖好了，遮阳棚都帮你盖好了。再射不到一定是自己的问题。没事还想要挑战乱射箭是不是？还想要挑战乱射箭。我应该要做一些防护对不对？防止隔壁的箭射到这里来。如果有心要专门妙瞄就算了，这里是空两格，没有办法取不到中线。先这样子好了，我去更新一下地图，看一下这个射箭场整体从上空看起来的样子。嗯，这个就是这样。哦，很好。我觉得有感觉，有 feel。我还是帮你那个，再把这一条线画一次好了，一样用紫色好了。这个时空尺线，对自己射击技巧没信心的人也可以来射看看这一条。其实这一条还蛮简单的，这一条应该是太简单了。其实我觉得20公尺的时候，20公尺就已经蛮不错了，可以考虑了。初级版，哦，这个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入门版。入门版。入门版有没有？入门版。太好笑了。不错，这个不错。好了，我们的射箭场就在大家一片欢愉之中落箭完成了。真正可以娱乐有没有？可以玩的场所有没有？很好，真的可以娱乐，可以玩，好吃好玩，好吃好玩，一口气可以容纳1、2、3、4、5个人，然后一个什么一个道容纳2个人就10个人了，所以伺服器如果满载也就10个人嘛。就可以全部上线在这边射箭。就轮流射，你射完一箭我射完一箭，这样还不错。
就盖在这里，有没有都跟都跟完成，很好很好，秋风很满意。秋风满意，还有什么吗？还有什么要盖吗？我们还要盖什么吗？大家玩的不亦乐乎。太好笑了。太好笑了。还有人还跑到人家家里射哦。得我下来，不要在这边乱射。不要在这边乱射。不要随便跑到外面射。禁止在外面乱射。禁止在外面乱射。不要搞笑了。好不好，乖乖的。哎呀，这个可以了啦。那想我还在思考还要干什么。之前我们还有玩过那个什么相扑大赛。我觉得相扑大赛也是蛮好玩的。蛮好玩的设施啊。我想想看还有什么可以。钓鱼场，钓鱼场不是记得都有吗？他们早期就有钓鱼池啦。我非得大家看一下，早期他们就有盖钓鱼池哦。哎，那个，哎，那个又来了，有人又逃奔了，好不好？逃奔了。莫德有没有人在？把那个李泰奔掉啊！又来逃奔了。来逃奔了，对啊，这个就是他们的钓鱼池。你看，钓鱼区，有人来逃奔了。猪猪障碍赛是不是？猪猪障碍赛好像不错。赛马场，猪猪障碍赛其实也蛮好玩的。猪猪障碍赛，我看一下盖在哪里好。这里被人家砍掉了、欸，反正这里是一块丛林嘛。那猪猪障碍赛就盖在这里好了。猪猪障碍跳水比赛，跳水比赛我觉得更可以哎、欸。那我找一个比较高的地点。跳水比赛就在这边举办就好啦，我觉得很棒啊。这里资金采收甘蔗，不要破坏装饰，就在这里好了，好不好？那个我觉得这里就可以了。是这个吧？欸，不是这个吧。我忘记哪一个，这个了。我刚刚进去没有飘起来，我觉得怪怪的。到顶了。好。来啊，这里很好啊。这么多格。任君挑选。有没有很容易就摔死啊。任君挑选。还有荷叶耶。然后还有电梯。这里就可以直接跳啦。何必这么麻烦，何必这么辛苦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啊，这里啊，你们要跳水自己跳，我不会阻止你们的。要跳水自己跳。看一下，猪猪赛马场，赛，我觉得赛猪场是可以啊。那个。就盖在这里好了。我要取名叫"猪猪障碍赛猪场"，
有没有？这里的障碍超级多，然后还不时会有弓箭手来打你，非常的非常的硬，非常的硬。先把这里的道路弄好，我先把这边弄好道路，你们继续射箭啊，不要理我，不要理我，你们射你们的箭，我在盖这个道路，我要去用猪猪场。哎咻，这里盖下来，猪猪猪猪猪。哇，这个光到地板就要一阵子哎，没关系啊，慢慢来，也不急嘛。这赛猪场有了，走了很多路下来了。为什么这边要弄这么高啊？好，算了，他们都一开始盖就这样盖了，就这样盖，继续，不要问，不要问这么多。哎，好，我要盖一个障碍赛猪赛，障碍骑马赛也可以，这个两个可以并存。哦哦哦。人在这边干嘛？累哥吗？是我累哥，所以看到你在这边不知道在干嘛。哎、欸，快盖到地上了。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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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一条要铺完了。我把这里铺完，然后这边就设定成猪猪障碍赛的起点。这一块走到这里好了，这边设为猪猪障碍赛起点，留了一点路有没有？以后还是可以通其他路的。然后这里猪猪障碍赛起点，那个只要用跑道就好了吧？跑道然后挖草径。好像很轻松欸，跑道之后挖草茎，好像结束了欸，没什么难度啊，跑道，没有，这里，猪猪障碍赛，要爬这种东西，猪表示茫然有没有？猪表示茫然。你怎么会要我爬这种东西？猪猪表示茫然。猪猪障碍赛就是这么辛苦，你茫然也没有办法。猪猪障碍赛，秋风，这个跳过好了，不要绕着这个。这样，哇哦。好硬哦，好硬哦！有水坑，有洼地，有水坑，有洼地，这里是出入口，出入口，水坑洼地，加树木，全部都有，全部都有。这叫做猪猪丛林赛，这个绕一圈好了，绕大一点。哇，有人喷装嘞！他喷的装好多哦，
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摔太快也摔死了。这样一圈好不好？绕这里一圈，有丛林，有东西，什么都有，感觉还不错，感觉会很刺激。那个想要猪猪好，就要让他经过严苛的训练。哇，这好严苛哦，好硬哦。好硬哦，好硬哦，这里的猪猪障碍赛好硬哦。猪猪障碍赛入口，所以终点应该要设在这里。终点用其他颜色好了，终点设在这里差不多吧。入口处盖好了，终点设在终点门在这里。这样三格跑道只有三格宽，要抢跑道。然后不时还会变窄，这样玩起来更有趣。很硬，很硬哦，我觉得很硬耶。猪你真的可以吗？不容易哦，各位，那个这一颗要先打掉，我觉得这里不要好了。然后把这个，为了要让他们公平起跑嘛，所以要立一个这个公平起跑的地方，这样。这个是公平起跑区，反正一出来之后就开始抢跑道嘛，对不对？开始抢跑道，抢，然后要越过高山，越过小溪。哇，哦哟，哎，不错不错，接下来的都那个保留。生态完全保留。欸，猪猪，你就要来参加了吗？我马上给你一个安，让你加入这个战局。给你一个安，猪猪不要走，你已经被选上了，英勇的战士。等一下，我要拿胡萝卜钓竿。英勇的战士，英勇的猪猪，我们走。你就是被选上的猪猪。选上的猪猪，哎呦，哦呦，哎，其实很难哎，他几乎没怎么在动啊，加上又累个有没有？加上伺服器又累个，哇哦，这难上加难了。最难的是还要加上伺服器累个，这个要打掉，这里不能长藤蔓。加上伺服器还累格，哦，难上加难，难上加难。这个活动很硬哦。好，这样差不多了。其他生态完全保留，完全保留，只有出入口有一点点。主要是怕人家从那边跑道跳出去，为了不要让他们跳出跑道，秋风做了很多努力，不要让他们跳出跑道。希望他们在跑道内安安分分的跑步。哎咻！啊，那个。不知道如果没有翅膀的话，可能是被我吸到了。被我吸到的就是被强制回收了，好不好？只能说阿力很衰。
如果没找到的话，就是被强制回收。我也尽量不要靠近你死掉的地方了。这里，这里。尽可能不要让他们跳过去，可是有些地方真的很难避免欸。我现在是不是尽可能都要立两格高啊，让他们不会从旁边的地方跳过去，对不对？有可能就有人从这边耍剑就直接跳过去啊，耍剑听起来就很贱。猪猪障碍赛，好了，这个不要了啦，不要了，反正大家都会抢内线。这样，这里，很硬哦，这里感觉真的很硬哦，不是普通硬的那种硬哦，是很硬的硬哦。无人使用不是就很正常吗？大家就喜欢跟着秋风，不知道秋风在干什么，都还没盖好，大家就在那边试。等一下有事的人进来打乱我的人，就什么斩立决，斩立决，妨碍秋风建造者斩立决，好不好？这样来乱秋风者斩。怕你们跳出去，有没有？这边围高一点，然后这边跑道比较小，比较窄。直线冲刺的时候跑道特别窄。哎、欸，把一只牛关在里面好了。哎、欸、咻，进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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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把一只牛关在里面当障碍物。障碍物，这个感觉不错，扭牛当障碍物。哎、欸，你又跑出来了！扭牛伤障碍物，你不要我就直接自己召唤。其实我是可以召唤的，我不需要你，我自己是可以自己来的，我何必这么辛苦？是不是？自己来只是要找一下蛋，蛋在哪里？我记得应该在这一格啊。好了，盖完再说了。哎呦！这一段比较轻松哎，有没有？这一段应该要有其他挑战。目前刚刚我翻了一下，好像没看到那个，没有仔细看到，应该是在这个的分类好奇怪哦，找到了，分类好奇怪哦，扭牛弩牛放两三只在这里，好不好？增加难度，然后哎、欸，等一下他要跑出来了，我觉得这边应该是不是应该要弄一个水池，他们比较不会跑出来啊。哎呦，不然他们好聪明哦，他们竟然知道要从这边这样一直绕出来，哎，他们太神了。你看所有扭牛都这样子乖乖的这样子绕出来，哎，太神了，太神了。啊！你们是不是有拿什么东西引诱他们？又一只绕出来了。好了，等整个线路完成的时候再丢蛋好了。反正早晚都要
绕出来。让这里的跑道比较大，其实跑道跑出去的应该要就是判那个什么，如果假设那个你不小心跑出跑道外，就算淘汰，对不对？这个才有趣哦，你不小心跑出跑道外哦，哎，恭喜你淘汰了，嘿嘿嘿嘿嘿，对不对？不小心跑出跑道外，淘汰。然后要一个我想要在地上放那个这个然后点火，然后放这个点火要增加一点难度嘛，这里可以，我觉得这里可以不需要牛，放一点火好了，这边冰火五重天，然后打火机，打火机，哎，等一下盖好之后就第一届猪猪大赛，哇哦，不错吧？又冰又火，所以要放冰在这里。让你有地板会滑，让你地板会滑，猪猪会不会死啊？还没跑到就死了，猪猪没跑到就死了，太好笑了，猪猪没跑到就要死了。太可悲了，还没跑到就要死了，会死了。好，这个赛道不会，着火之后要马上跳到水池里，好不好？要马上跳到水池，确保自己生命财产安全，这样。而且我应该要让这里有逆流，对不对？就是不要填满，让它要倒退撸，倒退流，这样增加前进的难度，增加前进的难度。好了，这里差不多了。关卡设计不要设计的这么复杂，其实简单就好了。那个难度是大家跑完初级难度之后慢慢增加的，一口气挑战这么高难度，以后玩到的其他设施你们都不觉得有趣哦。好了，想办法把它合起来就好了。对，这个已经我觉得很好玩了，欢迎大家踊跃报名挑战第一届猪猪大赛。你们先去找一个猪，好不好？先去找一个猪，那个大家都在这里的。秋风送你们一些安，还是你们都有安了啦？我觉得你们应该都有，自己去拿一个安，自己去拿个安。有拿到安，骑着猪猪来到这边的，就有参赛权。哎，快，感觉盖得不错。猪猪大挑战大赛，那个只能骑猪哦，骑其他的不没有办法哦，骑其他的不没有办法参赛哦。然后把它连起来，连接各棵树，那应该差不多了。这个把它连起来，好。这里我觉得要紧密一点。
看紧致。那个丛林高低落差太大了，所以有些栏杆可能要再补一下，不然很有可能就那个到最后就是所有人都跑出栏杆外，大家都未完赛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哎咻哎咻！哎，这里好像太诡异了，对不对？这里好像太诡异了，那把中间弄成那个好了。分岔道就是有两个跑道，分岔道哦，感觉好像在盖什么马里奥赛车哦，这样不要让大家走这里，这样分岔道，看一下还有什么泥土可以用哦，灵魂沙，好，不错。这样，分岔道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我觉得这样差不多了，可以试跑一下了。我先试跑一次好不好？秋风载着我的小猪猪，试跑一次。噔，我们应该从这边。噔噔，不行，要从这边开始。噔噔噔噔，啾啾，试跑一下。哎，对不起，我不小心跳上来了。这个太硬了，这个太硬了。对不起啊，猪猪连这个都跳不过去啊！猪猪这个都跳不过去啊！不要说什么了，这个都不行啊！猪猪连这个都不行啊！对不起啊，那个猪猪没有办法参赛。对不起，猪猪，猪猪不能参赛啊！猪猪连这个都不行啊，哎、欸、有哎、欸、过去了，哎、欸、有了，可以了，猪猪克服困难了，有了有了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我一开始以为猪猪不能爬，可以可以的，等你吃，等我爬，哎哎哎哎哎，其实很难哎、欸，猪猪爬障碍比我想象中的更难哎、欸。对不对？改一下赛道，比我想象中的还难呢。要爬上爬下就已经够难了，应该说要控制猪猪就已经够难了。哎，还是这里这样子哦，头挡住了。哎呦，哦呦。哎呦，哎，怎样？我还有骑猪吗？我的猪嘞？哎，我的猪还这，我自己过去了，这什么鬼啊？你看秋风还亲自实验赛道，有没有？亲自实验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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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是过不去啦，是那个刚刚头顶有东西顶住我了，所以过不去。好好好，可以走可以走。哎呦哎呦，哎，要变烤猪肉了，哇、哦、完赛了完赛了，哎，等等等，这里不好，这里不好走，完蛋了，好黑暗哦。
哇，这里只有这里可以爬耶！哎、欸，秋风完赛了，秋风完赛了，秋风完赛了，不容易耶！而且爬完一次，猪猪就要死了。猪猪爬完一次就要死了，差点就要未完赛了。我这边也要，这里这样子，猪猪爬不上去。那只有内道的人能爬，我应该要把内道加强难度，这样内道加强难度得外道的人比较好好走，这样才过得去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里我觉得应该要多一个水池，不然猪猪很可能走到一半就死了。刚刚是那个、欸、是我在没有跟我跟人家推挤的情况之下就这么难走了，所以这里应该有水，就是不是火就是水啦，这样子猪猪比较不容易烧死，这样会比较好一点，对不对？不是火就是水。好，这样然后多丢几个扭扭在跑道上。好咯，可以咯，可以来参赛咯，可以来参赛咯。那个想参赛的人可以来报名咯。秋风确实跑完一圈证实可以，好不好？证实可以。秋风真的有跑完，确实可以跑，没问题。那个有要参赛的，你的猪先确定它是满血，好不好？每个人发一个胡萝卜钓竿给你们，每人发一根胡萝卜钓竿。来，胡萝卜钓竿，来，接着，一人一根就好了，好不好？一人只有一根，不插火把吗？拜托，不插火把才是提壶位，好不好？目前就靠你们三个人来示范一下，好不好？一人一个，里面还有一只猪啊，这只没有满血，是不是？这只，哎、欸，这只真的没满血，那我把它杀掉，然后再召唤一只新的。哇哦，可是我怕用剑杀会杀到其他只的、欸，用斧头好了。剑有剑气，真麻烦。斧头，走开吧。好了，来，我召唤一只猪，帮他放上鞍。召唤一只猪，猪猪障碍赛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有没有要参加的？来，帮你放上鞍。猪猪障碍赛。好了，有了，有四个人在这，哎，那就都来参加，都来参加，再多放一只，四个人才挤嘛，对不对？越挤越刺激，越好玩。有没有胡萝卜钓竿？有胡萝卜钓竿，有，来，都来参加，四个人都去，来胡萝卜钓竿。我刚才丢了很多只了，应该每个人都有，如果有多的就得别人，好不好？这个得你，你得我去参赛，那里还有多一只猪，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。嗯，好，都有钓竿了哦。我们这四个参赛者就来实验，要第五个要来吗？第五个要来吗？那个等一下，我数到三之后，你们自己开门好不好？我会打字跟你们讲。哎，他是做观众席，那我们不理他了。你们自己抢跑道，当我数到，那么我会数一二三，用打字的，然后你们就自己冲出去，我就打一，然后二，然后三，好，三先不打，然后你们就冲出去就开始了，好不好？重来咯，要开始咯。嗯，一二三 ，Go Go， 哎，怎样 ？Go Go。自己开门，自己开门，猪猪障碍赛开。
开始了，播报员武秋风，紧跟着那个第一名和第二名差距蛮多的，有人还卡在门口出不来的，哇哇，这个走的还蛮快的，落差蛮大的，其他人还在前面。其实猪猪障碍赛没有想象中的这么简单，对不对？猪猪障碍赛卡住了，他被牛推回来了，第一名被牛推回来了。其实这边有牛没有比较好走啊，你们都走这里哦，小白痴绕另外一边就领先了，好不好？小白痴，冰火五重天要来了，好刺激哦！追上来，追上来，追上来，没有想象中这么好骑，对不对？烧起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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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有趣了！骑猪高手，第二名在这里，第二名在这里，哇！第二名也到水坑了，第三名，第三名，第三名，第四名呢？第四名怎么还在这？第四名怎么还在这？差半圈，差半圈，猪猪都只能用一次。那个猪猪只能用一次啊，好可怜哦。有人未完赛，怎么样？你会骑猪吗？冲啊，野猪骑士们，很有趣哎，还不错哎，意外的感觉，蛮好玩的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野猪骑士们，哇哦，意外的，蛮好玩的，野猪障碍赛，这个，秋风蟹设计监制有没有？十分有趣，十分有趣，太好笑了，太好笑了，好好笑，好白痴哦！猪猪都爬出来了，猪猪为什么爬得出来？猪猪为什么爬得出来？太霸气了！而且我应该要把这格打掉，增加难度，对不对？增加难度。好好笑哦！意外的蛮好玩的，那个有空可以找那个找人来玩，秋风设计监造，太好笑了！应该放两只北极熊在这里当路障，两只北极熊在这当路障。哇，这个路障太高级了。可是我看他们其实骑猪猪好像有时候都快跑出去了，所以我应该要建高一点，就让他们比较没这个机会跑出去。哎咻，这样子。路障不大，怎么叫路障呢？像这边感觉很容易就跑出去哦。可以不要北极熊吗？北极熊很少见，你们要在哪里才看得到北极熊？北极熊很棒，你们又不会打北极熊，北极熊会打你们哦。可以不要北极熊吗？北极熊哪里不好？好啦，不要，被人家反应，真的是真可怜。羊驼好了，好不好？放几个羊驼在里面。羊驼，放羊驼好了。羊驼，中中。对呀，放大只的就不会打了，不会打那边抱怨什么。跟秋风抱怨这些没有意义，没有意义。好了，那个我还是
羊头会吐一口水，吐到还蛮好笑的。羊头会吐一口水啊，而且北极熊本来就不太会打人呢，只有小北极熊在的时候才会打人。正常来讲，他没事打你干嘛？对不对？很有趣，很好玩。秋风设计监造，恐怖的障碍赛，哇哦！这个可以了啦，我觉得应该不会再跑出去了吧？如果是跑出去的话，一定是自己的问题。我已经放了这么密了，为了阻止你们跳出去。好了，这里有五个人，再来跑一次啊！要塞五个人进去，我重新帮你们召唤猪猪，再来跑一次，五个，一二三四，很挤很挤，有没有？五，哎，等一下放到外面了，五，哎呦哎呦，好挤好挤哦，很挤很挤，而且这伺服器有点lag。感觉更刺激，感觉更刺激。好了好了，都有了，这一只不要做，走开了。好了，死掉了。好挤好挤好挤，五个人都在这了。哎、欸，都有钓竿吗？都有钓竿吗？好挤好挤，这样抢跑道抢起来更刺激了。好了，要开始喽。我们这样，一。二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还没有钓竿是不是？谁没有钓竿的？嗯，我丢，没有钓竿的，没有钓竿不要坐上猪，好不好？我丢钓竿给你们。没有钓竿的不要坐猪哦。那外面有一根钓竿，去拿一下。有的话就通通都坐上去，好不好？我把门都关起来了。哦呦，哦呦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可以了可以了。那个一。二三 ，Go， 有吗？够了，够了 ，Go Go Go！ 他们有比较累格是不是？没有人走出去有没有？是累格，是不是累格？有人飙出去了！哇，哎，好像很有趣哎、欸。嗯，他们都还没有走出去，那我自己做一个。然后去拿胡萝卜钓竿，我也冲出去。等到他们都冲出去的时候，我也冲出去。很难骑耶，真的很难骑，是不是？主要是伺服器那个超难骑，有没有？哎，我慢慢追到你们了，你们走开，你们走开，走开！我被推回来了，走开，走开！我得猪猪吃胡萝卜钓竿，追到第一名了。哎咻哎咻哎咻，赶快走赶快走，我再撞他的猪屁屁有没有？哎咻，我再给你吃一次。哦噜噜噜噜，有有有有有，我追到了追到了。哦，我这次走这里好了。哎，卡住了卡住了卡住了，我的猪猪卡住了。这里有苦力怕，这里有苦力怕，这里有苦力怕。我的猪被苦力怕炸死了，这里有苦力怕，太好笑了啊！别人引爆还炸死我自己的猪嘞，太好笑了。那这个坑洞就留着好不好？这个坑洞留着，我继续做回我的猪猪，做回我的猪猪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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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挡着我！不要挡着我！走开走开！这里过得去啦，被挡住而已。哎咻哎咻，这里可以。你看我下来了。哦咻哦咻哦咻，哦，好了好了，吃火吃吃吃。吃吃吃，又卡住了。
我的猪猪卡住了。好了好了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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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、欸，很那个。很那个，那个原来是杀手，那个原来是杀手。哎咻！秋风踩着羊驼要过来了，我被羊驼撞到了，羊驼走开！哎，这个场地配合上这个那个，实在太有趣了。大家实际骑在上面才有感觉啊！哎，我已经骑不上来了。哦，又骑上来了。实际骑在上面才有感觉啊！哦呦，我被弹回来了！猪猪乱跑了！避开！到水里面，进不了水里。猪猪死了，变猪排了。等一下，这个进不到水里面，马上改。马上改，那个要改的秋风马上改，好不好？秋风马上改，太好笑了。那个跑道可以重新设计，这个太硬了，别用火了，我觉得火还蛮有趣的啊。让你有体会烧的感觉，那个到连坐都坐不上去，用那个好啦，不要用火。可是用火会有障碍，我觉得用火蛮好的。所以要在这边养那个养猪有没有？一次用猪。一次用，大概用一次就 gain over 的新鲜猪肉。那个本赛道盛产新鲜猪肉，不是新鲜的，烤熟的猪肉，有没有？本赛道特产，那个赛完赛道之后就可以顺便吃烤乳猪这样。放两只，赛道特产，真的很累格哎，累格会增加很多难度哎。好了，我把火把擦一擦，不要再破坏赛道了。你看我们的赛道有很多很神奇的那个叫什么神奇的名字，像这个就叫苦力怕坑，帮你挖一下增加难度。苦力怕坑，还有那个丛林雨林，其实不累格会好很多啊，而且没有人跟你跑的时候也会很好跑，一个人试跑的时候其实难度没有那么高欸，这么多人在那边挤来挤去的时候难度就变得很高了，推挤碰撞，你要冲上去，别人还把你压下来，哇！旁边还有鹦鹉，哎，对不对？我是觉得这些都很有难度，很有看头的。秋风监制设计，好，很好，这样。可以了，好不好？这个是冰火段，然后这个是这边是那个障碍赛啊，扭扭都被烧死了，扭扭都变牛排了，被烧死了。哎，羊驼什么时候冲到外面去哦？真的是很难控制哎，很难控制。那个，不然放什么好？好了，不时增加一些，没有也好，有也好，没有也好，有也好，这样子也不错啦。最后冲刺嘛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就这样子。猪死光了，哎、欸，要养啊，
养完之后才能去赛道。蜘蛛网吗？好，我来设计一个蜘蛛网，这样。你们说不要火焰哦，可是我觉得火焰很好哎，把它改成岩浆块好了。岩浆块不要用火焰，用岩浆块。这样，岩浆块，岩浆块这样。岩浆块，好不好？用岩浆块好了，取代火焰的设计了。这样子，然后要粘到死，粘到死，修改过了。粘到死，这个要技术高超才能闪。哇，我应该那样不时的就放一点。这个角落，这个角落放好不好？这样子，不要放太多。那个一样不要放太多，放在头顶。一样不要放太多，这个走这里的放。是放这个，对，走这里的放，不要放太多，不要放太多，放一些些就好了。预备区要大一点，不要啊，就是要让你们挤啊，你们挤。好啦，可以啦，欸，可以开赛了，开赛了，我就喊 go， 你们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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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here we go。 哎呦，这只怎么这么血这么少啊？这只血怎么那么少？咕噜噜噜噜噜！哦呦哦呦，可以可以可以！不灵不灵不灵灵！哦哎，这粘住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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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的猪被粘住了！哎呦，哎，这才是正常的啊！我嘟嘟噜噜，粘住了粘住了！哎，粘住其实差很多哎，粘住就是整个那个哎。所以关键就是不要被黏住，而且不要被推挤。关键是不要被黏住。哦，我要去修改一下那个。我觉得这边直接走这边太邪恶了，所以我要把这里打掉。我刚才直接走这里不好不好，我的用意就是要让你们。跳上跳下，所以不能直接这样走，马上修改有没有？这个也要马上修改，这个放在这里，这个有不被粘到的道理吗？好像没有哎、欸，怎么可能不被粘到？怎么可能不被粘到？这样，这里太密集了有没有？这怎么可能不被粘到？不被粘到根本就是神。怎么可能不被粘到？这个不要好了，改来这里，这样子好不好？这样，这怎么可能不被粘到？对啊，开什么玩笑？你当每个人都这么神哦？我刚才试跑了一下，200%会被粘到哦，对不对？200%。来，再来一次，自己试跑。哎呦，这里这里这里，哦呦，这前面蜘蛛网的那个还没有这么威胁，没有这么大，这个就有威胁了。这个一定要特别要闪。走一下这边看看，我们今天就是要来测蜘蛛网的。走这走这。哎哎哎，好，我觉得在这边再放一个。哎、欸，
有有有有有可以闪过，可以闪过。等一下，这里怎么会坏掉了？这里怎么被人家打掉了？哎哎哎呦，好多猪粘在这里哦。哎哎哎，这个真的很难闪。哎哎哎，呀哦。哦哟，嘿，有有有，可以可以，哎，这个不行，这个不行，这里太难了，这里太难了，这个不要用那个好了，换成这个，这里太难了，这个再试一次。哎咻！哎哎，这个真的好黏哦！哦啊，猪猪要死了！猪猪要死了！我要测一下这一段，这一段有点难。刚刚那个，即便我用冲的也冲不过去，所以那刚刚那个设计是有一点问题的。我们不能设计有问题的东西等人家玩，再从这里开始跑。你看猪猪用自己去黏着了，其实蜘蛛也很爱坐在蜘蛛网上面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走，猪猪，我们走，哎呦，我们走，好咻。我们走，哎哎，冲哦，猪猪冲，冲不出去了啦！哎，这个猪真的冲不出去，好吧，流动的水只好取消了。这个猪猪真的冲不出去，哎，太悲惨了，这是什么悲惨的？悲惨的境遇啊！猪冲不出去，把这一格改来这里，然后我要把这旁边，我发现有很多会可以走旁边偷吃布，现在都强制你不能偷吃布了，好不好？内道惩罚。我们叫做内道惩罚，强制不能偷吃布。对啊，这样子，偷吃布惩罚。把这里围墙盖高一点，在这边钓什么鱼啊？钓什么鱼？钓什么鱼？打你们！都扒两下有没有？好了，差不多就这样，可以了，我觉得可以了。这赛道修整过后了，不错，很好。秋风今天盖了两个游乐设施，分别是射箭场，这里射箭场。可以挑战自我，也可以跟朋友同乐。挑战自我跟朋友同乐，在还没有伺服器没那个的时候，其实是还蛮顺的。哎咻，你没钓鱼，你站在那里啊，感觉就是你想钓鱼啊。我发现那个很多人都会这样子，就是，说什么，妈妈惩罚你的时候。然后你就会说啊，我又没怎样，都是哥哥啊！啊，你为什么不会阻止他？啊，我又不知道可以。哎，所以怪我咯。哎，你看僵尸也喜欢欸，也喜欢钓鱼。你看可以跟朋友同乐，然后下面可以晒猪，有没有？这里晒猪，
赛主场，打两下又没有打死你，没有跟朋友赛猪，多好、啊，多好的休闲活动。个人评价，五星评价，五星评价，我觉得还不错。今天盖的这两个设施，对哦。下一次，我觉得还是再看看好了。下一次决定怎么样，再跟大家说，好不好？看是四出地图档，还是继续玩。不过我觉得四出地图档的机会比较大啦，就是这到时候乌帕村会四出地图档，然后大家你只要拿 Win10 版本或是手机版本，都可以下载这一张地图，那你就可以灌到自己的电脑上，然后跟大家一起同乐这样。我先就到时候再看看，然后你就可以参观一下这整个乌帕村的建设，是还蛮壮观的，我觉得幅员也蛮辽阔的。就是这边你们看到的只是市中心啦，其实还有很多地方都有零星一点点的建设啦。下一次我觉得应该要。边界应该要小一点，不然那个这张地图唯一的缺点也是沙子太少了。那个盖的时候也大家也很辛苦，对啊，你看那个乌帕们都用生存一点一滴盖出来的，我是觉得乌帕们都很有耐心，也很棒。还会有吗？有来干嘛？不要啊，当然不要有啦。以后会不会再开什么领域服之类的？不会啊，当然不会啊，开什么玩笑？开来得你们闲，得你们骂。你们在玩的时候，曾几何时有感谢过秋风说：“哎，有这个伺服器可以玩，秋风好棒，感谢秋风。”没有，都在那边骂说：“啊，我的钻石被偷了，为什么不能去中介？啊，我的房子被人家烧了。”那个谁谁谁，那个好烦哦，又有人搞破坏。对啊，为什么会有人搞破坏？是不是秋风心痛啊？秋风心痛啊！你感谢只有你而已啊，对不对？很多人不知感谢啊，每天跟我抱怨，那就心灰意冷。就想说好了，收收起来，收收起来好了。大家都一直抱怨，就收收起来，对不对？免得都痛苦，你痛苦，我痛苦，都难过，没有？你玩得很痛苦，那个一有问题就跟秋风抱怨，秋风，我的东西被偷了，好可怜哦。哦哦哦，好可怜哦。我要说什么？要我补给你吗？我欠你的。没有吧，是不是？然后你又上线，可能又讨厌谁又讨厌谁的哦，那个人好讨厌哦，怎么样怎样，哇，全部开一个伺服器需要你们开开心心的玩，然后还被人家抱怨，那就不要啦，多做多错啊，我还不如专心在我拍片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这样比较好，专心在拍片事业上，不要搞一些有的没的，是不是？这样比较好。然后开个就是去什么什么 happy show 打打杀杀，大家嗨一下就结束了，也不错啊。每天 happy show， 大家嗨来嗨去就好了。开伺服器盖建筑物，没有人理我嘛。不是没有人理我，都被人家骂啦。你们会理我，我知道。可是被人家骂啊，求你别关。那你开啊，你开我去玩嘛。一直跟我抱怨东抱怨西，我真的常常，尤其是那个暑假，就一直听到人家抱怨。那不是暑假，哎、欸，
没那个抱怨，没有抱怨的时候是什么时候？就是开学了，大家没有在玩了。对啊，我觉得去 Happy Store 大家玩伺服器，反正那个伺服器也不是我管理，我就去那边跟观众同乐，开一个房间，可能玩什么都可以啊，反正 Happy Store 有这么多东西可以玩，对不对？嗯，又不是不跟大家玩了，是不是？觉得这样也不错啊，何必一定要在这边，然后又抱怨秋风虐待你们，抱怨秋风虐待你们，说这边生存不容易，资源都被老手抢光了，新手很难生存。也有啊，我也听过这些抱怨，对不对？啊，都有了，都有了。秋风也蛮习惯的，就觉得，本来用意良善，希望大家全部都一起玩，可是就令人心灰意冷。对啊，就想说哦，好好好，到这边就好了。你们很乖，也只是少数人啊，所以伺服器才没有很多人常常在线上啊。而且你们也讲的，就是伺服器其实蛮累格的，刚刚光晒猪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其实伺服器蛮累格的，也不太适合再继续开下去了。我是觉得啦，综合多种因素的情况之下，是没有必要再继续开下去了。对啊，我是这么觉得啦。那个把地图放给大家就自己看自己盖，这样我是觉得这样还蛮好的。就这样，你们自己私下盖的时候，这个铁路就会有作用了，就可以坐铁轨参观乌帕村，不会像现在铁路都只是装饰品而已。现在铁路都是沦为装饰品啊，就是开铁路开到这，然后就装饰品没了。因为坐铁路太累格了，比走路还慢，还不如用走的，是不是？我觉得很多建设都很棒，那个上传到那个任何一个地图啊，任何一个网站，应该叫什么？任何一个各大论坛，这个地图上传到各大论坛，都算是，我觉得都算是蛮不错的地图党了。对啊，数一数二的地图党了，就算不是数一数二，也很前面呐、啊。嗯。而且在座的各位能建这个伺服器玩的人其实也没有到很多啊，我相信很多人还是会在问说啊，秋风，我要怎么进去跟你玩，对不对？我要怎么进去跟你玩，其实说来也很无奈啦。早期一开始的时候，你跟我说问我要怎么玩，我就直接丢网址给你，你就按那个网址，你就可以进来跟我一起玩了，一点问题都没有啊。可是无奈啊，说到这就无奈。可是就是有一些什么我不知道怎么形容这些人欸，就很像有人会在聊天室乱，像现在的乌帕都很乖嘛，就可是有一些人会来聊天室乱，我就不了解他们来聊天室乱的心态是什么。对啊，乱到秋风不想开直播，这样子有比较开心吗？是不是乱到秋风把伺服器收起来了，他们可能比较开心吧。对啊，是不是？到时候再看看啊，就可以开一些地图档啊，然后跟大家来玩啊之类的都可以啊。不要哭了，没什么好哭的啦，又不是秋风，又不是不实况了，哭屁呀、啊！哭屁呀、啊！有什么好哭的？哭屁呀、啊！秋风又不是不实况了，又不是不实况麦块了，是不是？哭屁呀、啊！啊，对啊，好啦，那下，等一下我就整理好这个记录档，然后上传。然后那个下一个礼拜是 UHC 嘛，对不对？下一个礼拜是 UHC， 那在下一个礼拜
就是原定的乌帕村，那到时候再看看要做些什么，好不好？目前我觉得鼠疫是玩什么 Happy Soul 跟大家同乐同乐，不然就是找一个一张地图，然后跟大家一起玩吧，就找一个人帮我开服，然后一个地图大家一起来玩这样子。目前鼠疫是这两个啦，那其他的是怎么样再看看，好不好？为什么都没有出秋秋生存了？哎，你们为什么都不看我的留言？你们应该都有订阅五秋风的频道吧？你们有吗？你们有吗？有时候你们问我说：“秋风，你为什么没有出什么生存了？”我就在想，你为什么没出秋秋生存？为什么没出星际生存了？我就在想，哎，你们真的有订阅五秋风吗？对啊，你们有订阅五秋风？有，应该有，我应该有贴在五秋风的论坛，他应该会有哦。还是你们没有开小铃铛？是不是？你们没开到小铃铛，对不对？哎，有可能哦。有啊，有，那就知道啦。你有开，你有订阅，有开秋风的小铃铛。秋风不管是发影片，在论坛发一篇文章，都会通知你。对啊，为什么没有秋秋生存？为什么没有星际生存、星际模组生存？这些问题其实在那个社团文章里面都有，那边就写说为什么，解释的我觉得应该很清楚了。而且大部分的人也都知道了啦。其实乌帕人都蛮好的，我看到很多人就是继续的在问，就是在我的影片下面继续的留言，继续的在问。虽然我没有回复这类的留言，小铃铛有用啦，有用，它会出现啦。虽然我没有回复这些的留言，可是那个很多热心的乌帕都会回复你们。我觉得乌帕们都很有心啦，只不过有时候太有心了。譬如说那什么抢箱留言，一直都会有抢箱留言，我也早就没有再管它了，因为我只要时间到了，我不会一有抢箱留言就删，因为没有留言的时候大家就会抢箱，所以会隔个大概一小时两小时之后，等留言到一定的数量之后，我就会把他们就会把之前就是前面的那些抢箱啊、投箱投不投箱不箱的问题通通都删掉。所以你去看某些影片就会没有那些东西，因为我都把它删掉，什么1、2、3、4、10、20、50我都会删掉了。所以你在那边留什么烂留言烂留言一直在那边吵，其实是没什么意义的，也不需要这样做，因为你放着不管它，你也不用去理它，是一定会有人抢箱，一定会有人在那边抢1、2、3、4，一定都会有的，你就不用理它，放着大概过一两个小时秋风就去自动把它清掉了。我不是秋风本人自己自动手动清除，讲起来好像很老口，就是我自己会自己把它 delete 掉啦。然后你们会常常问我说有没有看留言，秋风保证都看留言，好不好？连秋先生求婚影片1000多则留言我每一个都看过，你们的祝福我都有收到，真的很感谢你们。真的很感谢啦，我觉得乌帕其实大多数人都很好啦，就少数一两个会让你觉得很无力。不过我的想法还是想说专注在拍影片上面好了。对啊，说不定不开伺服器之后什么麦块的影片出的频率变高，不是很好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想起来好像没什么差别了齁。假设那个没有秋风不开麦块伺服器，然后每个礼拜多一支麦块影片，这样听起来好像赚到了你们又赚到了，是不是？听起来好像这样赚到了对不对？所以不要觉得难过什么的，要感觉赚到了，
秋风多余的时间也不会去鬼混嘛，对不对？多余的时间一定是留下来努力拍片的，好不好？秋风不会去鬼混。到十点了，差不多了，今天就开到这里了。比较论，谢谢大家啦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下次再会了。没有一点都不赚，那就也不要拍，每天每个礼拜多拍一折好了，反正不赚嘛，那就省下来，那秋风也不要这么累。既不开，我就更多的时间去休息好了，那我赚好不好？我赚，你们没有赚我赚嘛，对不对啊？我留下来的时间就我自己赚嘛，你们没有赚到，那我也没办法，那就我自己赚了，好不好？拜拜啦，下礼拜那个今这个礼拜应该是礼拜五会开台吧，礼拜五这时候再见咯，好不好？礼拜五再说，好啦，拜拜啦。